跳水钓不到不捡头发，各位大哥，昨天花了1天的时间把这个帐篷搭好，还没开始打窝就已经上鱼了，上一条这么大的翘嘴啊，还有一条桂鱼啊，所以今天我们特地起早一点啊，你看现在迷雾都还没有上去啊。昨天打了老坛玉米，今天我们直接用新鲜玉米来钓，还这么多，200斤啊！每根玉米都是如此的新鲜，拿来做早餐了，非常好。使劲！介绍一下今天的配置啊，杆子是9米的猛攻战舰号，线组是4+2，钓了8米深，子线是1.5米对折，2个新鲜玉米，高里头，2目，非常好。各位大哥，这上午就这么愉快的过去了，一条鱼都没钓到，还下雨了，先去吃个早饭好吧？泡面总是泡着吃怎么行？今天我们做一个海参炒面，没有海参的，咱们就用海带来代替。方便面焯水，煮好的泡面过一遍冷水，更加扣糖，有咖喱头少放一点。辣椒海带搞里头，焯好水的泡面搞里头，盐、生抽、老抽、蚝油搞里头。最后撒入迷人的小葱花，一道鲜香浓郁的海参炒面，哦不，海带炒面就制作完。各位大哥，试一下这个海带炒面，赶紧试一下。相当 nice。各位大哥，也就2分钟的事情，我的基地就成这样子了，损失了2把伞，1把伞在水里面，哎，看不见了我。这把伞也吹折了，哎，不能用了。地上都是酱油瓶子，酱油一地。咱们把这个帐篷给重新滋润一遍。说不下雨，马上就下雨了，现在只能躲在帐篷里面等雨停。这傻狗藏在帐篷里都不敢出去了，刚刚还打雷。咱们稍等一会儿。终于了！哎呀，这个大，这个大，这个真的大，这个真的大，各位大哥，不得了！好像是个鱼，是个鳊鱼，还重，哎呀，真的，一早上它长起来了。鳊鱼开张，你看，这预示着夏天已经到来了。
各位大哥，我要如实汇报一下今天的鱼情。今天我们是7点钟起床开始钓的，现在是下午的6点半，就钓了1条扁鱼。怎么会这样呢？昨天都没有打窝，都上了好多鱼，今天又打了那么多窝子，还有一大盆的新鲜玉米，到底是哪个环节出了问题啊？是不是今天起雾的原因？